自从上次匆匆一见，我便与如梦姑娘一见如故。那周先生以后叫我如梦便是。你唤我子辰便可。你来我府里就是为了找我的丫鬟聊天？我做事情什么时候需要你来过问？我提醒你，别忘了自己的身份。你不过是个小丫鬟。对，我没有资格对督军指指点点，但也烦请督军以后不要过问我与谁来往亲密。我提醒你，你只是一个丫鬟，别整天妄想着攀上高枝变凤凰。你在说我坏话？我哪儿敢呀！你有什么不敢的？娘，你别走！娘，大帅，我知道错了。我来接娇娇回家。你怎么跪这儿了？平时挑拨我跟红叶哥那股劲儿呢？督军，你的药。大家都给我听好了，十天后我将跟红叶哥在督军府举办大婚，从现在开始我就是督军夫人。今天我高兴，大家都有赏。不愧是堂堂大帅的义子，照顾病人的照顾得一身不知。看督军眼圈乌青，不知是病人让督军关心，还是因为是我在照顾，让督军难免。周公子很会照顾人，你们天作之合，好好养病吧。烦了你了，我扒了你的皮！周娇娇。